Ludman 项目使用风道式中央空调的可行性分析。项目情况：本项目地理位置优越，周边环境佳，交通方便，已定位为顶级住宅、别墅、公寓项目。针对本项目具备的条件及工程实际情况，并综合考虑本项目的功能、档次、目标客户群及物业管理、维修的便利性，以使用美国 Ludman 风道式中央空调为最佳。以下就可行性分析如下：销售可行性，提高楼盘档次。随着房地产市场的发展，顶级住宅、别墅、公寓项目的增多和用户眼光日益挑剔，客户对住宅、别墅、公寓的要求日渐增高，舒适性、美观性等因素都已成为用户选择楼盘时考虑的条件。多联机或风机盘管空调系统的方式，需要业主的每个房间都要安装空调室内机，不但会限制装修的灵活度，还会占用面积，破坏装修效果，舒适度更是无法保证。随着室内空气质量标准法的颁布和实施，用户对空气质量和健康室内空气的关注度也不断提高。若采用 Ludman 风道式中央空调，先进的美国机组，健康舒适的全空气加中央新风系统，用户还可根据自身特点选配中央加湿系统、中央除湿系统、中央超微净化系统、中央全能纯净系统、中央紫外线杀菌系统等。只有走廊或次要空间有少量风管，局部吊顶与装修相融合，效果非常理想。可以说，全空气中央空调的配备已成为划分楼盘档次的一个标杆。